转走了。我想说等你。为什么？再拿下来。是新的吧？啊？再拿下来，哎，又买新的、哦。是新的啊，因又为买新的。小米洗手到家了。什么叫小米洗手到家？新的。什么新的？啊？啊？是为什么我买了新的？啊？不是有说那一天不是就有说要买？啊，你不是，那是网购的、哦。酷吧？是呀。又一堆了。对啊。又一堆垃圾。对呀、啊，还不赶快拿去丢？那我的皮带都没地方放了。没关系，等一下会放那